日前，故宫博物院雕版馆揭幕开馆，馆内举办极光片语故宫博物院藏清代宫廷雕版文物展。据介绍，这是故宫博物院建院以来首次举办雕版类专题文物展览。故宫博物院所藏的清代宫廷雕版20余万件，这批雕版基本保持了明清时期的原始状况。我院实行了一系列除霉、防虫等保护措施，采集了数字化影像，对其进行了详细的清点和更为深入的整理与研究，利用出版和展览的方式将这一人类文化遗产展现给公众。极光片语不但是建院以来首次以宫廷雕版文物为主的展览，而且也是涉及文物最多的。整个展厅环列约15000余件满文大藏经雕版，而且在展柜中还着重呈现了我院珍贵雕版文物的代表。走进雕版馆内，展柜中展示的第一件文物是清内府顺治元年5月刻摄政王多尔衮谕诸王及大臣令旨雕版，是清内府早期从事印刷活动的重要实物依据，在整治朝纲和稳定国政方面发挥了重要作用。清代每逢颁布律法、推广政令，仅仅凭借抄写和誊录是不够的，所以要用雕版印刷进行公布，这样又规范严谨，还能让众人皆知。这件雕版就是一件藤簧龛刻的一个底版，这个令旨的内容呢，是告诫诸王和大臣一定要遵纪守法，不要因为一时之力而贪赃枉法。展厅内林立四周的巨大柜架里，数量庞大的雕版整齐排列。此次展出的雕版文物不仅内容丰富，文种多样，且版式各异，雕琢精巧。比如这件康熙皇帝的体元主人和万级鱼侠印文雕版。清代内府编修的书籍大多冠名御制、钦定等词，以彰显帝王的尊威。在这些典籍的御制序文落款处，大多印有帝王衔章，就其为前印还是刷印曾有过争论。随着展出这块康熙体元主人万级鱼侠印文雕版发现，这一问题便迎刃而解了。这是钦定元王蕴成化世略补图，由光绪皇帝钦定刊行，画面构图严谨，人物绘刻生动，刀法精细入微，是清末木刻版画高水平的代表。在西方石印技术的一个冲击下，依然还能够完成这样一个作品，可以说是非常的不易。据介绍，这些雕版文物反映了当时印刷活动的繁荣景象，承载着先民的记忆与智慧，更是中华文明绵延数千年一脉相承的历史见证。